大家好，欢迎收看股海飞扬。那么台北股市今天在周一开盘，那当然你可以发现在电子族群的部分今天相对在各大类族群里面相对弱势，反而是在传产的部分，包含金融包含钢铁都有一些比较算是比较强势的一个买盘。所以今天其实整个行情你说指数到中午之后都还没有出现很明显的一个跌势，因为重点是在我们现在看一下画面好了，电脑画面。电子类今天到中午左右的时候已经跌了1%嘛，好，那跌了1%，可是指数大概跌30-40点，20-30点左右，甚至还盘中一度的翻红，原因在哪里？原因就在于钢铁，今天目前来看涨了 2.6%， 好，那金融涨了 1%， 所以它相互做一个抵消了，好，做一个抵消，那其余的各大类股其实普遍都是涨的，好，那就是电子类股今天最弱势，然后呢，你再去看的话，今天的指数。上市指数是修正下来休息，但是在柜买的这底下这个是柜台柜买指数，柜买指数今天是一路的向下探，那柜买指数今天的一个跌势就比较重，超过 1%， 所以整个来说今天的行情你会发现强弱势其实它是蛮明显的，尤其今天科技股比较弱势。好，那这个行情其实你如果看一档标的的话，台积电，台积电今天以目前来看是跌8块，跌8块，所以指数基本上做过了中盘之后开始慢慢出现一些压力，主要还是在台积电。好，那台积电其实短线来说它的修正其实对指数来说当然不利，为什么呢？台积电你觉得它状况如何？你怎么看都觉得还好，可是我说其实最近的行情很简单，你只要给它一条均线你就可以看得出它的强弱了。为什么指数这边要先修正五日均线放上去你就发现了嘛？因为这一波从它站回五日均线跳空上去之后就一路上去，所以指数也跟得上。那可是问题是最近这四个交易从它这一天上个礼拜这一天的收盘9月8号是其实收盘是跌破的形式开始来看的话，连续两天试图要反弹，可是呢回到五日均上周五回到五日均线，今天直接跳空开低直接开低，那目前还是在五日均线之下。所以以台积电来说它当然是量缩在五日均线之下，所以加权指数的部分当然我们就不会去马上说我认为加权指数 要 再拉长红不会，反而是你可以先看它量缩刚好上周五我们放大给你看之后呢，上周五重新站回了这条五日均线所以呢今天其实是在做一个回撤五日均线，我放大给各位看就发现很明显，有没有？今天低点目前来看是回撤五日均线，稍微带一点量缩，所以这个行情你目前来看的话，在台积电休息过程中，因为有钢铁，因为有金融，因为有传产等等的个股做一个出来的一个抵消，所以让整个行情来看的话，目前就是在做一个拉回，稍微量缩回撤五日均线的一个动作，所以它没有任何的问题不要把它想得太，你又把它看坏了，不要。不要因为你看到的柜买今天比较弱势，或者是台积电在修正，你就觉得这个行情不好，不能这样看，因为他们都还是属于，尤其像台积电，都是属于一个比较偏强势的一个量缩的修正，所以可以期待它后续再重新回到五日均线之后的下一次的攻势。那下一次攻击展开之后呢，会不会就带指数上去了？那刚好在此期间，加权指数顺势稍微压回测试一下五日均线，甚至如果多一点的话。这有一条月均线如果多一点的话有接近到月均线，基本上我们认为都不是坏事情反而你可以站在买方可是站买方要买什么？我一直讲，我说不管你怎么做永远记得我说我是全市场唯一每天提醒你，我说我的工作已经变成每天告诉各位，其实真正做股票赚钱的人不是他把基本面的财报数字背得滚瓜烂熟所以会赚钱，不是。真正在台北股市会赚钱的人是因为他懂得等待时机，我不会随波逐流，我不会因为某人讲了什么，我不会因为什么什么讯息什么样，所以我就决定做了一些投资的决策，绝对不会。我们自己心里有底，我今天我在规划什么样的操作，我在追踪什么样的标的，那我在追踪它，我在规划它，可是我不急着出手，为什么？因为我知道我在等什么，我在等那个时机，好股票有好股票的出手时机，所以每一次当那个时机快到的时候呢，那我做节目，我说我为了要告诉各位，如果你可以在转折的位置买到股票，你一定会赚钱。我为了要表达这件事情，让各位去清楚明白，所以我尽可能的
好，我会挑到一些比较不错的标的，我拿到节目中，我来跟你预告，我认为它进入转折周，那我告诉各位，我们正在买，有没有？所以我用实际的交易啊，去证明给各位看，当你愿意等待在最佳时机出手的时候，尤其是那种价值被低估的好股票的时候呢，你绝对会获利。好，那如果说你会随波逐流，你很容易被市场的讯息引导，好，牵着鼻子走，那你常常就会发现，你常常会因为听到某些讯息，你就做了投资的决定。你常常看到什么讯息，你就做了投资的决定。那等于说，其实你事后回头一看，你自己还发现，其实你这么多年来，你好像每一次的出手，大部分都是什么，都是没有经过你自己的事前的先规划的。你也不知道你在等什么讯号，对不对？可是我说了，我们知道我们在等什么。当你知道你在等周转折的位置到的时候，你再出手的时候，你的操作就会很有条理，很清楚，很明白。然后你的持股部位绝对不会一堆持股，绝对不会。你会清清楚楚、明明白白的，一次一档、一次一档这样做，一档一档累积获利。那因为你是买在周转折，是一个转折的位置，所以它稍微一转折上去，你投入的资金呢？假设你只投入100万啊。方便计算，只投了100万，一上去，只要它涨30%，你是不是赚30万？好，不要讲30%，如果它只涨了20%，你就赚20万。那如果它这已经涨了20%、30%，你才出手去买，你不买转折，你才出手去买的话，你要它再涨30%、50%吗？所以相形之下，你的风险是最低的，你可以期待的利润是最高的嘛，对不对？你再想一次哦，如果你们都是看到股票上去了。脱离转折区已经涨了30%、40%，你们才发现它，才去一窝蜂的买进。那等于说，你想要再赚20%的话，它起码这一波已经涨30%的你才买嘛，涨30%的你才买，你要再赚20%，等于说你再买下去的时候，它要再涨20%，等于说它这一波涨50%，要涨50%，你才能赚到20%。那对这个标的来说的筹码上面等等状况来说，其实相对你获利的可能性是降低的嘛。几率是降低的，风险是提高的嘛。可是如果你从一开始转折周转折位置就买下去的话，它只要涨20%，我就赚20万；它只要涨30%，我就赚30万。那如果资金多一点，买200万的话，它涨30%，我就赚60万嘛，对不对？那可是很多人是涨了30%、40%之后才跳进来买，那相形之下，我都赚30%、40%了，你们才来买，那你要赚30%，那等于什么？我涨了40%你才买，然后你又说你要赚30%，那代表说从头到尾要涨70%。你才能赚30%，你觉得你的获利几率比较高吗？风险比较高，对不对？所以为什么我一直强调那个时机很重要？因为你能够笃定你几乎能够赚到钱的位置，就是转折嘛。所以我一直告诉各位，转折很重要，你要花时间等待那个位置确认，你再出手，你不要紧张，不要急。所以每一次像近期，我讲近期，像这个阳明光，这个也是我节目中跟你提醒预告，八月底的时候。八月底那一周，我告诉各位，它进入周转折又兼日转折，你可以买了。那我说我们真的有在买，我们的核心会开始买了，对不对？我们在琢磨这档标的，这个时候买，而且你看形态也是一个收敛的尾巴了嘛。收敛尾巴又进入周转折的讯号确认，那你回到基本面来看的话，我们去追踪它，去买它，为什么？因为它市率攀升嘛。市率攀升，就 EPS 季增 139% 嘛，订单已经看到明年年中了嘛。那这么好的标的打底完之后由空翻多，然后这边一个收敛之后形态进入周转折，只要从头开始买，一路上去你就轻松获利嘛。所以我说周转折已到，可以买了。好，这是阳明光嘛。那后来呢，8月25号捞到涨停板，因为你先买了嘛，所以你买20张就好，20张就赚28万了嘛，是不是？所以你可以发现你很轻松，几十万的获利一定有，几十万一定有。我不敢说每一档那一波攻上去一定马上给你一档，就像我们讲的百万获利，有没有？百万获利一档一档股票，我一波上去我赚百万，我不敢说一定马上就有，但是最起码你投入100万买下去，投入200万买下去，绝对几十万跑不掉。那你当你每一次的获利都很轻松，能够拿到六位数几十万的获利的时候，那你说你的操作不会成功，你长期下来你累积不到财富，不可能嘛。除非中途过程中你自己穿插了一些你自己的想法去做一些很奇怪的操作。那把你的获利侵蚀掉，否则按照我们这个节奏来做绝对没有问题的。所以有时候该等就等。
该出手我们就是要执行，因为我们知道那个位置时机到了。操作股票其实有时候就是这样，比的是谁遵守纪律嘛。826又涨停，又涨停20张就已经赚到48万啦，是不是？很多人几个月的时间就赚不到48万，可是你一档股票几天就赚48万，为什么？因为你等嘛，你等到这个时机到了你才出手，是不是？你不是随便出手，你知道你为什么出手吗？我节目中跟你说我们就开始买了，为什么？周转折又是势力攀升的股票，然后又收最高827，收最高我就赚54万啦，对不对？然后呢到8月31号又收到最高，20张就赚60万了，20张就赚60万。这档股票从我跟你讲你来买，好，是不是？买完之后看拉一波上去，那拉一波上去60万获利，你只买20张哦，60万获利，是不是？那如果拉上去之后你才去追的人，你要再赚60万获利吗？你的风险是不是很高？你获利几率就比较低了嘛，这个相对的一个概念，所以在你操作股票过程中，你要出手的时候，你是不是能够想一想，哎，这个标的已经脱离转折幅度 多大了？如果已经脱离这一波起涨之后的转折已经上来，已经涨三成四成了，你还要去买吗？那你买的原因跟理由，只是因为你听到了很多消息说它这档股票不错，所以你就想考虑要去买了。可是我讲了，你忘记另外一个问题了，时机对吗？你听到的消息说它很好，对，它真的，它没有，它不好，怎么可能涨四成？那问题是涨了四成，你才听到消息，市场才传出很多的利多消息给你听到，你要买吗？当然不行，为什么？你忽略了时机对不对嘛？你要想，人家在转折区买的人已经赚四成了，你才要去买吗？他赚四成了，如果你说我现在买下去，我只要赚两成就好，那等于说这一波从转折上来要涨六成，你才能赚两成。他已经涨四成，他随时可以休息的，对不对？而且消息都出来了，大家都在讲他很好了，再涨两成的机会就会先降低。不是说他不会涨，而是他可能要整理了，因为人多了，人多大家都知道了嘛。所以这是一个概念，一个逻辑，就是这么简单。好，就像我们的持股哦，你看哦，好，大家都知道了，就不见得会继续攻，他可能会先刻意的先休息。这个是很基本的概念哦。来，就像我们的持股，你看哦。这个标的我也是先跟你讲，我说过反正那个时机到了之后你就要先出手，你不是等到人人都知道的时候，你消讯息都出来的时候你才要去操作，那样子赚不到钱，那个而且你相对你的风险就是比较高。来，9月3号这一周我跟你说转折有没有，8月底我说这个标的代号5开头股票那么我们预估8月营收会挑战历史新高创新高，好，那它上下半年的 EPS 就会呈现倍数翻，好，预期下半年会赚4块，上半年赚2块啦。好，我们的预期是上半年它应该会赚2块，那下半年呢会赚到4块，要跳一倍上来了。好，那明年我们预期明年的 EPS 全年 EPS 会比今年的全年 EPS 再成长6成，也就是说今年合计起来如果有机会，如果我们所规划到6块的话，明年就到9块。好，明年就到9块，所以明年全年要赚9块的公司，你跟我说现在股价连90块都不到，七八十块，那当然是偏低嘛。所以我也跟你讲了，外资也出报告说这家公司如何如何，讲它的未来 明年它的一个目标价的规划是现在股价的一倍，外资也看了目标价在一倍，所以外资的看法主要还是斟酌于在今年跟明年这两年的整个 EPS 的一个爆发。那这个标的后来我也跟你讲了嘛，5457宣德嘛，你看位阶根本没涨，那我就跟你说可能没有涨，可是这个位置就是什么，就是一个转折的位置，从这里买它会上去就会赚钱，那未来上去了你才去买，那当然就有风险，对不对？所以这个时候就要先买宣德。好，讲完之后你们都来买了，好，有来的都恭喜你，强攻涨停，9月9号强攻的涨停，9月10号又几乎逼近涨停，这样多少？38万多了。然后后来我跟你讲外资的报告，对不对？从我讲几天的时间，短短几天就将近40万的获利。好，那问题来啦，好啦，然后上周末他公布他的8月营收了，果然创新高了。所以我说最近的就是第一件事情会发生什么，发生的是这个8月营收要公布了嘛，那预期绝对是创新高嘛，结果8月营收一公布上周末真的创新高，
那大家都知道啦，所以今天的宣德怎么样，就会开高，开高之后呢，就会有人做一些短线的一个交易的，这些做些每天就是每一个月都会有一些投资机构啊，或者一些代操等等，我们知道市场上啊代操啦，或者是权威的这些机构，他们可能会 trade 的一些营收，好，我们都知道他们的 trade 营收。那 trade 营收的这些机构呢，可能在营收报告出来前，他可能先投入资金，营收报告利多出来了，他就可能就交易掉了，就出场了，好，他们会做一些短线的交易。那这种短线交易资金呢，就会在今天啊上礼拜五利多出来之后，今天开高上去，会先做减码。那这个，然后呢，当大家都知道利多的时候呢，散户如果跳进去，很抱歉，那种资金进来把它卖掉，那就变成什么？就会变成利多出来就先休息。所以你看，当利多现在出来了，你才考虑要去追的时候，你要去想哦，在转折区买的人已经赚了将近40万了。所以股票交易就是这样子，有没有？什么讯息都没有的时候，我就跟你讲可以买了。然后上来了，我就赚将近40万。然后利多出来了，然后给他休息一下。这个市场就是这样子啊。好，赚钱其实真的有方法。好，你不用急啊，不用想说啊，每一档股票你都想买，不需要这样子啊。你就抓准的一个正确的一个节奏就好了啊。那这个礼拜呢，这礼拜的周转折股是一档股价不高啊。股价连50块都不到，好，严格来讲是20-30块的股票，那详细价位我不透露，好，20-30块的股票，好，本周的周转的股是20-30块的股票，那这家公司的，我先让你看它的一个股价相对位相对位置，好，长这样子，股价线型是长这样子，好，也就是说你看，其实好一阵子好久都没有涨了啊，就是在一个很等于是一个压缩，等于是在一个收敛呐，啊，在一个收敛的格局里面，好，那我直接跟你说，本周周转折已经到了，今天9月13日嘛，本周周转折股，也就是说，如果我这礼拜买，我只要在这礼拜买这档股票，因为是周转折嘛，所以未来每一周的周线如果向上推的话，我绝对几十万获利跑不掉了嘛，而且我是从头开始赚嘛。我不是说你未来涨三成之后，我发现它了，我再去投入资金，然后再去想要赚三成，对不对？你想要赚三成的时候，你有没有想过，其实你是要这档股票从转折上来涨六成，你为了赚三成，对不对？你赚了三成，我可能赚六成了。那为什么不从头开始转折区的时候就跟我一起先买？它只要涨三成，我实实在在拿三成。好，那如果未来又有一些资金进来，又把它再拉多拉两成、三成，我是不是赚五成、赚六成？你不要去做那个中途想要去帮我拉股票那种买盘，不需要。你要赚，你就轻轻松松的赚。那最轻松的做法就在转折先买。所以本周买的人，未来周 K 只要向上推，你很轻松。我跟你讲，不用讲说你要买多少钱啦，你绝对几十万跑不掉啦，几十万获利绝对跑不掉。但是问题是你要在周转折买哦。好，好，那它好在哪里？来，它一辆市率攀升，好，它毛利率的季增 8%。毛利率季增达到 8% 哦，好，盈利率呢季增 13%， 税前净利率季增 13%， 税后净利率也是季增 13%， 很巧哦，哈，数字非常强悍，毛利率季增 8%， 盈利率 13%， 税前净利率 13%， 税后净利率 13%， 这基本上大跳升的股票，光看这市率你就知道它的 EPS 绝对不得了。那个翻一季增的幅度绝对不得了，那我不透露，好，我说它成倍数跳的啦，好，所以当这么好的标的可以刻意到压缩三角收敛到这么久的时间，一旦你看量哦，有没有量？没有量哦，我常跟你讲什么？相对量小咯，有没有？那我常跟你讲什么？我跟你讲，这个量，这个高点一定过啦。这个大量一定过了，因为这个大量拉上去只是为了测试前高的测筹码了。测完筹码之后，一定就是下一波上去就是要过高了啦。啊，所以在周转折你要先买啊。所以这档标的，你现在给你一个观念，你准备一笔资金，这笔资金就是说你可能短时间内不会用到它，啊，可能只有50万，可能有100万，可能有80万，可能有70万，可能多一点150万、200万。那这个资金，你认为你想要买一档周转折的，做一个一波上去要赚几十万，甚至你说我资金多一点，我投入多一点，我要一档我要赚百万，你有这种想法，投资朋友，来，
你拿一笔资金，我们本周来买它，花一点点时间给它，一周 K 线一周 K 线向上爬，你未来获利绝对几十万跑不掉。那如果你买多一点的话呢，那就挑战百万了嘛。好，这么好的股票在这种位置你不买太可惜了。那要买进这档标的，投资朋友，请你跟着我们操作。好，那这个礼拜的好处什么？请你注意听哦，这礼拜的报名啊，我们通通只要178，一起发。好，现在报名通通只要178。好，我们一起发，这是最大优惠，只要178，一起来赚大的。好，本周周转了股，有兴趣投资朋友请现在立刻来电报名，我们待会再回到节目现场。我随时保持即战力，全力迎击，迅速与成功连结。蔚格 5X 五倍人参浓缩精华，持续专注力、续航力，让身体跟得上你的野心。蔚格 5X 人参浓缩精华饮。2362-8000，经台湾百位医师亲身体验联合推荐，调节血脂血油两大强项的组合，复方358红曲磷虾油。2362-8000。三得利向您推荐，透过每日食用芝麻明 EX， 养成青春好棉体质，找回身体的年轻活力。三大成分包括有支援良好睡眠的健康成分芝麻明，调整体质不可或缺的玄米多酚，具抗氧化的维生素 E， 关键配方让身体青春活力有感。说走就走的充沛体力，享受年轻的美丽心情，让生活更从容自在。三得利芝麻明 EX， 马上拨打0800-030-969。黑口随时购，麦香红茶奶茶。黑口随时购，麦香红茶奶茶。你还记得你们刚入扬州的时候遇到的那条鬼船吗？你的杰作。我们可以把战船按照鬼船的设计重新改造一番。十日，你能把船改好吗？周一至周五晚间10点-12点，锦衣之下，掌握市场先机，周是给您独到投资建议。每周一至周五3点，股海飞扬，叶子扬。股市看中市，带您掌握市场趋势。大家好，欢迎回到节目现场。所以整体来说，就是我一直告诉我一直传输给各位，就是一个操作的观念啊。为什么你要等？你在等什么？等时机。再好的股票，就是等一个时机。我愿意花时间等一个时机再出手，原因就是我知道我出手会赚钱。如果当你知道你这样做会赚钱的时候，你绝对愿意等。对不对？那你因为每一次的赚钱的机会都是你花几天时间花一点时间等来的，所以你发现你手上持股绝对不会买一堆，你绝对不会再重蹈覆辙，像过去这么多年来的一些坏习惯，一不小心就满手股票，那代表说你的出手策略一定是很轻松，你就决定要出手了嘛？你可能不假思索，你不可能不是仔细的一个周延考虑周延之后才出手做决定嘛，对不对？你可能是听了某个消息，你就决定要买了。你可能最近看我们股票蛮强悍的，你就去买了。可是你忽略的一个最大问题，
要赚钱就要买转折，一般人都没做到这一点。所以在股票市场啊，这么多年来你听到的故事不是谁发财，你听到的故事是某某人在股市原本有几千万资金，后来输到剩几百万，甚至呢几十万。你听到的故事就是某某人在台北股市以为可以怎么样怎么样，曾经赚到多少钱，后来全部又赔光了。你听到就是这类的故事，甚至听到有些人还违约交割等等都有可能。为什么？因为出手的时机太重要了。你如果不想要在转折中转折的位置买，你我跟你讲，长期来说你绝对讨不到便宜的。要有一点耐心，在最佳时机出手，而且最好的股票。每一次的机会，我现在讲都是最近的哦，过去我就不重复喽。你看，一下子就60万了，而且你在这种位置买的，你不用，你完全没有追，有没有？本周周转折到了，本周拿一笔资金去买这档标的，买在这一周这个位置，未来周线向上爬，向上爬之后，我告诉各位，你绝对几十万获利起跳。如果你稍微买多一点的话呢，就挑战百万了。所以有时候就是一个大赚的机会，就是那一周那个时间点到了，你愿不愿意出手买进？那本周要报名的来，通通只要178，这是最难得的大优惠，只要178，报名直接买进。我们明天再见，拜拜。本公司与分析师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